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鱼。我们来看一下八月二十号的运势对十二星座的影响。最幸运的星座第一名金牛座，今天你的幸运色是橙色。难以实现困难重重的目标，今天你似乎能找到突破口哦。接受一切的可能性，你的思维越开放，小转变能帮助你大逆转。第二名射手座，今天你的幸运色是黄色。如果你能跟某一位同事聊得来，你有机会发展一段志同道合的办公室恋情哦。有另一半的射手呢，会在不同于日常的角度看到对方的好。第三名双鱼座，今天你的幸运色是蓝色。多跟专业的人接触，去了解你需要仔细了解的那部分，他们的专业视角呢，能帮助你开辟一条新的机会之路。接下来我们来看需要努力的星座。第一名牡羊座，今天你的幸运色是深蓝色。心情急躁对你的工作没有帮助，越急事情越做不好，不如来沉淀一下，看看哪些部分你需要请教专业，精进自己呢。第二名巨蟹座，今天你的幸运色是紫色。跟另一半的相处，如果连日常的小事都会让你烦心，你们之间就需要好好的坐下来沟通一下了，看看你们之间是不是有些误会呢。第三名摩羯座，今天你的幸运色是红色。家人的情绪不稳定，让你觉得难沟通，你就不要硬碰硬了，大家互相回避一下，等到各自的情绪平稳一点了，再来看看你能帮他们什么呢。今天我要送给大家一句话，规划是最好的管理，我们今天还是要一起加油哦。